是这一条这个路线上的普州的Oxford的，然后在阿巴永，然后再下来Midtown是最后一站，Autumn是。因为它还分有平常天，礼拜一到礼拜五，然后还有礼拜天，所以搞不太清楚。今年我现在搭的是10点35，那到 Autumn 的时候，大概12点。今天天气不是很好，而且这个车啊，这个乘客在我这个车厢只有3个人，然后这里是驾驶座。还有一个副驾驶坐在右边，这他们为了节省成本啊，就常常有的车就没有开，就由 taxi 或者由公车来接您的一样，是看不太清楚。是不是有这样这个还有马，这里的畜牧业的话，我看那轨道大概都没有车在走，所以就长满了草。这条线算是很孤立的一条路线，所以这个车子也走得很慢，因为它崎岖不平。马上第一个停的站，新西的后对，就是老旧的一个小站。站的时钟还指的12点。右边那边比较开阔。我在这边好像只有一条铁轨而已，只有一个单向。计划要建一个什么的样子，要转过去的过程，对，要成名气地。走得很慢。这是站名，当然有一头白色的马。住的还蛮不错的，很深，这条路线非常难开，很慢，只有单轨，那难怪它一天只有1-2班车而已。它要不时鸣着汽笛，怕那个有牛闯出来了，或者是有人，因为这里都无人看管的平台，因为那个Autumn树上看它有罗马的遗迹，还有好像还有蛮多可以看的，所以我就只好就选择了。明天还要从Autumn这个搭车过这个，一样要回去这条路往北，然后到巴黎去。下一站是一个很重要的站，这
些都是今天会停的站。左右两边看看看，它的铁轨很多，所以很多车在这里转运，交换转运。好像不小的站，远处还有很高的建筑。36，看看站务员，这个牌子有绿色的，可以走还是什么？经过36以后，车子就走得很快。这里很平坦啊，旁边还有公路，所以它开的就比较快。这里牛好多。这一带全部是靠畜牧业。原来这个站来了，很破旧，没有人。那些是牧场。现在是9月了，在下个月以后就快进入冬天。好多农牧场。被射到。这个地形蛮高的，树都长得很接近这个铁轨。这里就开阔很多了。是很开阔的，这是周边的高地。在车进车站。很小的车站，也是很破旧，几乎没有人，上车的。现在这个汽车发达，他们自己开车的人很多。对，这个车站比较有人，还有钟还留着，但是这里还有人在出入。这站过去再经过一个站就可以，再来就是 Auto。钟不准就是，现在已经12点多了。该站就要到 Auto。现在这一站是叫做省路。到处都还是有牛群，上面有一个小的丘陵。这里看起来就房子就特别多了。
教堂跟建筑。进入火车站，这个车站还蛮大的。到了。到达。